你怎么了，斯堪达？你还活着吗，斯堪达？没事，炸碉堡冲锋的时刻到了，冲啊！冲啊！兔崽子们，快投降吧！胜利是属于我们的！排长，上哪儿去？别吭气儿，跟我走。斯堪德尔排长，斯堪德尔排长，副排长，斯堪德尔排长被逃窜的敌人包围了。连长命令你带尔班追击逃匪，救出排长。我知道了，不过你转告连长，喝庆功酒的时候不要忘了我阿曼。是。阿曼，跟我来。连长，балығыңды өзіңде малтайын қосын болып аспанында қалқайын қайда жүрсем көкейімнен кетпейді туған жерім атыменен шалқайын那是1947年的初夏，我刚满18岁。母亲死后不久，有一天，父亲突然被打死了。后来我才知道，父亲早已是民族军的一位不屈的战士。战争使我变成了孤女，我被一位陌生的老人送到母亲生前的朋友那里。
想不到，关于我以后的故事，也就是这部影片所描绘的我的故事，就从这条战火纷飞的崎岖小路开始了。老爷爷，要翻车了！快把头包起来，滚下去！孩子，你爸爸托付我的事儿完不成了，真主保佑你。去克拉玛扎村找卡米拉，这是你爸爸留下的，会使吗？你，老爷爷。啊！这是什么年代呀？你竟敢闯到这两军分界的地方来！快说，你是不是北山土匪派来的奸细？